特朗普庄园大抄家能否终结懂王的政治生涯？民主党能借机打击共和党，还是给自己火上浇油呢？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刘小飞。这几天呢，大家可能都在关注特朗普被抄家那件事儿。这个事儿现在看来是越来越大了，因为这次搜查的理由呢，是特朗普涉嫌了3项联邦罪名，包括违反间谍法、妨碍司法公正、非法处理政府文件。在搜查的过程中，还强行打开了特朗普的保险箱，拿走了10多箱文件。美国的 FBI 怀疑其中还有涉及核武器的绝密文件。据一些媒体报道说，如果这些罪名都坐实的话，那够判特朗普30年的。而这个事儿的起因是什么呢？是特朗普下台之后带走一批文件，那个国家档案馆就说了，有些文件呢你是不能拿走的，麻烦送回来。2月份的时候，特朗普的人就送回去15箱文件，结果送回去的文件里边一看，有些是机密绝密的，这就弄得国家档案馆还有联邦调查局很紧张啊，说你特朗普手里边还有多少这样的文件啊？特朗普的人说呢，就是你放心，文件都是锁好的，就在海湖庄园地下室存着。联邦调查局说那行，你锁好就行，回头我派人去拿。结果又有人向联邦调查局爆料说，可不止地下室有，其他房间也有，根本就没有统一存放。这个联邦调查局有点绷不住了，赶紧是申请调查令，去海湖庄园做了一个大搜查。然后呢，特朗普在搜查之后就说这是政治迫害，这件事儿热度就炒上去了。其实如果一切都像美国媒体报道的那样，这个事儿都属实的话，那么联邦调查局去搜一下也合理合法。但是如果这个事儿是出现在拜登上任之后1年内，那个时候特朗普的名声不是特别好吗？这个搜查的结果可能真的让特朗普特别的不好过。但是现在这个时候出这件事儿，美国社会看问题也许就是从另一个角度出发了。这不是又面临中期选举了吗？拜登在任上这2年，美国国内白左还有保守2种思潮对立是更严重了，反映到美国社会内部，就是2党支持者之间的分歧越来越清晰。比如说，在高学历人群中，一群大学教授里边，你说你是共和党，那你很容易被孤立，是要社死的。而红脖子这些相对低层的，还有一些个社会上比较保守的人，也是看拜登不顺眼的。你搞的都是些什么制度啊？尤其是现在，特朗普在共和党内呼声还特别高，一个人独占了70%左右的共和党支持的选票。如果他被定罪打掉，而且以后不能有任何公职身份的话，那就是打掉了共和党最大的竞选力量。所以共和党选民肯定会想到这是民主党策划的阴谋。而事后民主党方面，拜登跟佩洛西的态度也很暧昧，有意思啊。拜登坚决说自己不知情，批准搜查令那位是当年特朗普你自己提名的。而佩洛西呢，就表现得特别兴奋，说搜查就对了，不管是不是前总统，只要有犯罪嫌疑，都必须接受调查。这2个人的表态呢，就更让人想到最近佩洛西去台湾这件事儿，拜登跟佩洛西态度就一直在分道扬镳。所以未来我们可以观察，是不是佩洛西在面临严重批评情况下，要通过特朗普这件事儿打击一下共和党和反对佩洛西的势力，重新把各种舆论以及2党的平衡调整一下。特别是佩洛西一直把特朗普当死敌，那么佩洛西的表现在很多共和党支持者看来，更是说明了特朗普所说的这是民主党的政治迫害。那么很多人一定也是凭着感情要相信这是阴谋的，他们会认为民主党拿着联邦调查局公器私用搞党争。这个时候我们真的应该去美国讲一讲魏忠贤还有东林党中间以及东厂西厂锦衣卫的故事了。那么这件事儿以后如果没有公开的令人信服的说法，恐怕还有可能引发美国国内一些小规模的抗议，甚至是共和党民众跟政府的对抗。上次占领国会的事儿可以接着搞一搞。不过按照美国2党近几年的习惯，内部斗争越激烈，都越要通过对外强硬表忠心来赢得选民的选票。所以特朗普或者是共和党要摆脱自己当前的不利局面，可能在这个时候也要选择面对中国再表演一下。好，关于海湖庄园搜查背后的政治斗争，今天呢就聊到这里，欢迎大家去关注我们的栏目，我们下期再聊。